这辆火车是哪个国家的吗？这是一辆越南的移轨火车，是向中国云南铁路局买的。大家好，我是星辰，我现在在中越边境。我这边是农村啊，是河口城关边界这边。我这边是当地居民，边界居民，房子都很好，别墅。我现在在米轨上面，间距是1米的米轨上面。我现在准备往前面走啊，前面走去看看。现在中国这边是混凝土轨整，河口货运站那边的轨道它是木整。现在我国铁路用的轨道都是标准轨道，然后现在用的轨道整的话都是钢筋混凝土的轨整。正前方是当地边民的房子啊，别墅，还有小轿车。大家会不会选择居住在米轨火车两边建房，在这边居住呢？全部小洋楼啊，很好看，3层。带大家往前走啊，我现在是往山药站方向。米轨越南货物经中越铁路大桥进入河口站那边停一下，然后给中国检查几分钟之后才能往山药站方向开。我现在就是沿着铁轨在走啊，路两边都是村庄，都是云南河口县这边的寨民。路的左边是轨道，然后右边是水泥路啊，你看很宽的水泥路，轿车是可以通过的。这边还有个渔庄，发猴渔庄很大。对，我们回来可以在这边吃饭。当地云南特色菜啊。旁边还有一棵大树，菠萝蜜的树吗？好大呀！你看，这个树可以啊，这个好啊。大家看，菠萝蜜的树，大家知道见过菠萝蜜是怎么从树长的吗？啊，就是这样长的。这是一棵古树啊，很古老的树啊，树龄应该有几百年了。看看生机勃勃。绿叶到处都是，绿叶葱葱啊，真好啊！好羡慕边民啊，上树就能吃菠萝蜜了，还不要钱，树上都是菠萝蜜啊！我们再往前走，我第一次走啊，这前面水泥路没有了，我那只能沿着铁轨走了，我走下面，轨道不能走，我走下面。下面慢慢往前走，大家看啊，这房子盖了多高的房子，很漂亮啊，4层。时间过得很快啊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了，下期见，拜拜。